气象局观测指出，五到六月间，全台均温达摄氏38.2度呢啊，不只是今年全台的新高温啊，也创下了台湾的高温纪录啦。都那么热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Hello， 我是林静老师。炎炎夏日有三高，气温高，血压高，脾气糟。让我来告诉大家，夏日消暑会做的事。第一招，让室内保持通风，用最自然的方式，最环保。唔对啊，还是很热呢啊！这样就对了。第二招，为了节能减碳，我们选择了开电扇。怎么办啊？我流汗呢，快快帮我擦汗，别怕别怕。第三招，适当的补充水分，有益身体代谢。还是想吃点冰的。冰的，让我来告诉大家，还有什么时候一定要来一支哈密瓜冰棒？天气热到40度的时候。天气热的时候，脾气容易暴躁，会很想打人。什么时候都适合来自美露拉的哈密瓜冰棒，来自韩国冰格雷的美露拉哈密瓜冰棒，人家可是15秒就销售一支的呢。里头乳脂肪成分高达6%，气味香浓，口感绵密，入口即化。炎炎夏日就该蹭冰吃。它就是这么热卖，天气炎热，当然要来支清爽的冰格雷美露拉哈密瓜冰棒啦。吃冰最好的时刻就是与好朋友一起分享啦，大家说对不对？我先要发冰棒给小朋友吃。哎，小朋友要不要吃冰棒啊？我要吃冰。要不要吃冰？好，给你。不客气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这个冰棒给你们吃。谢谢，他们很辛苦，我觉得他们需要吃一支冰。大哥给你吃冰，哈密瓜冰棒，谢谢，来，你也有，感谢。哦，这种炎炎夏日吃那个冰棒更舒服了，谢谢，工作辛苦喽。哎，谢谢。来，大哥来吃这个哈密瓜冰棒。啊，天气这么热，吃这个冰棒最爽了。好，这样子啊。嗯，好吃，好吃，好，谢谢哦，辛苦了。哦，小朋友，快点，快给小朋友吃冰棒啦！全省的 Seven 跟 Costco 都买得到哦。Costco 还有夏季促销活动，千万不要错过哦！快到你家附近的 Costco 看看吧。